奶奶们在一片这个小麦田里面啊，全部在扯那个拿嘎菜，我准备全部把它弄回去啊，给大家去做那个嘎菜的腌菜。都说这个春天啊，不吃这个野菜就是浪费整个春天啊！看看，奶奶打不打麻将去啊？奶奶不打麻将，奶奶们说不打麻将啊，麻将也打4人嗯，啊，有喜欢吃我们老家嘎菜啊，我们来给大家安排。你看，春天以前的东西那个菜。